这次的患者的年龄分布呢，差距特别大，有80、90岁的老人，也有数月的儿童，所以这就体现了我们要一人一策，所以治疗方案上，我们更多的采取了个体化的治疗方案。我们在无症状、轻症的患者中呢，一般采取以中医药治疗为主。那么普通型、重型一般是在我们支持对症治疗的基础上，辅助使用中医药。那么目前看来，使用了中医药以后呢，患者的症状和部分实验室的检查的指标呢有所好转。这次呢，在国家卫健委和自治区有关部门的支持帮助下，我们调集了数十台，包括 ECMO、CRRT、呼吸机和各种医疗设备。在目前看来，所有的医疗设备和防护物资能够满足我们的供应和临床救治的需要。我们现在已经调集了632个医务人员，从自治区直属医疗机构调集了632个医疗人员来驰援我们自治区新冠肺炎定点救治。